高温末日来临，气温飙升到68度，我却在地下室吹着空调，吃着凉丝丝的雪糕。新闻里都是人们为抢一瓶水晒成人干。我妈也发来信息，夜不黑，小宝的冰淇淋还没买回来，你哪去了？我反手拍了装着一冰柜雪糕的照片过去。空调房吃雪糕，好爽哦。今日天气50度，近期高温频发，注意防暑。新闻播报声让我猛地惊醒，喉咙里还残留着被烈日活活烤干的灼痛，焦渴感让我扑到水龙头前，不顾一切的猛灌，直到冰凉的自来水让胃部绞痛，我才敢相信我还活着。手机突然震动，是我妈，电话一接通，她便带着哭腔：夜不黑，你弟弟做生意被人骗了，你买的新房子是不是装修好了？能不能让你弟躲几天？一模一样，和上辈子被活活热死前接到的最后一通电话一模一样的话术。钱是我答应了，却没想到他们全家都来了，霸占我的房子，高温68度，还让我出门买雪糕，最后我被活活热死在外面。我眼前瞬间闪过阑尾炎手术台前，我痛得蜷缩，求他借2000块钱救急，他却在电话里破口大骂我惦记他们棺材本的嘴脸。闪过弟弟抢过电话，轻蔑地质问我，工作这么多年，2000块都拿不出来。是啊，为什么？他结婚的10万彩礼，买房的首付，爸妈翻修老宅的3万，我所有的工资都像水蛭一样被他们吸干了。电话那头，我爸的咆哮已经传来：你敢不管你弟，我们就去你公司闹，我当初就该把你淹在桶里。呵呵，最后一丝可笑的亲情妄想被彻底碾碎，那个渴望被爱的夜不黑早就被68度烤成了一具焦炭。我听见自己的声音，轻柔的像在哄骗一个孩子。你们别急，耀祖是我亲弟弟，我必须管他。老家没空调，全家都来避暑吧。镜子里，我的嘴角勾起，眼神却毫无温度。我的好家人们，我为你们准备的新房可舒服了。我把新房城东金碧园8栋801的地址发了过去，告诉他们房子还没收拾，3天后再来。然后我反手租下隔壁的独栋别墅，这栋别墅自带一个巨大且有独立供电和通风系统的地下室。高温下最可怕的是停电，摩天大楼一旦断电就是一个巨大的烤箱，能把人活活闷死在里面。而我租下的这间地下室将是一个与世隔绝的恒温天堂。我只有3天时间，狩猎倒计时开始。高温第1天，气温飙升到50度，推开门，热浪像烧红的铁板迎面拍来，沥青融化，粘在鞋底发出滋滋声，皮肤瞬间刺痛发烫。天气预报说今天紫外线指数爆表，出门简直是自虐，但没办法，末日倒计时已经开始，物资必须尽快囤积。超市里，空调苟延残喘，冷饮已经限购了。第1站，生鲜区。我指着3个巨大的立式冰柜，对售货员说：打包，送货上门。一个塞满牛排、海鲜和猪肉。上辈子为了省钱给弟弟还债，我整整1年没尝过肉味，最后活活热死时，胃里只有半根没吃完的玉米。这一世，我要把亏欠自己的100倍1000倍的补回来。一个塞满速冻水饺和各种面点，碳水的快乐，我1秒都不能少。最后一个，我看着5颜6色的雪糕包装，笑了。我把它塞满了各式各样的雪糕和冰淇淋，其中最多的就是上辈子侄子哭着闹着逼我出门去买，最终害死我的那一款。我疯狂采购，后背早已湿透。第3站，药店，藿香正气水、抗生素、绷带，我清空了货架。我想起阑尾炎发作时，痛得在床上打滚，只求来一句死不了就忍着。我把货架上所有芬必得、布洛芬、吗啡贴，所有止痛药扫入购物车。这一世，我连一丁点委屈和疼痛都懒得承受。第4站，户外用品店，我购买了一把消防斧和一把军工铲。末日中最可怕的是人心，我雇了一家装修公司，把所有物资伪装成高档建材，一车一车，在邻居们好奇的注视下，光明正大的运进了别墅的地下室。邻居们只当我是个钱多烧得慌的装修狂，谁也想不到，这个地下室里已经储备了足够我活过1整年的物资。高温第2天，我刚装好最后一个隐蔽摄像头，电话就响了。是我爸。夜不黑，小区的看门狗凭什么拦我们？滚下来，让他瞧瞧谁才是主子。我拨通了物业电话，他们很快就被放行了。谁知道门一开，我的好侄子林小宝就像一颗小炮弹，卯足了劲冲过来，一头撞在我的肚子上，我疼得弯下了腰。弟妹王娟却在旁边拍手大笑：哎呦，我儿子真棒，力气大的能把你姑姑撞飞。我弟叶耀祖一屁股陷进沙发，开始挑剔：这窗帘颜色真土，电脑呢？没电脑我怎么玩？我爸更绝，一口浓痰精准地涂在我新买的羊毛地毯上，满脸嫌恶。就这么个破2居，我们5口人怎么住？真没出息。然而最精明的还是王娟，她溜进卧室，指着我的梳妆台宣布：这些以后都是她的。我在心里冷笑，我为你准备的3无烂脸套餐可要好好用。等他们嫌弃完，我妈便提议全家去吃大龙虾，让我请客。侄子立刻在地上打滚哭闹，弟媳也在一旁煽风点火。我只说了3个字：请不起。我爸的巴掌立刻扬了起来，但这次我攥住了他的手腕，全家都愣住了。我盯着他，你以为这房子是大风刮来的？100多万贷款，月供1万2，为了还贷，我已经吃了1年白水煮面。我目光扫过他们，最后落在我爸身上。既然小宝想吃，爸，你请客。
一听说要他掏钱，我爸的气焰瞬间就灭了。大龙虾自然没吃成，最后我妈用我的锅煮了面，吃着我的，住着我的。我爸还用筷子指着我鼻子，把我今天不准吃饭。我本来就不打算吃，等会我就会去我的别墅吃我的大餐。夜幕降临，热浪不退，屋内唯一能让人喘口气的，只有客厅和卧室的空调。他们一家人洗完澡，就理所当然地霸占了这2处唯一的清凉地。我弟和弟媳把我从主卧推出来，关上了门。姐，这屋我们住了。我爸躺在客厅沙发上，正对着空调，警告我别挡他的风。我站在闷热的走廊里，那我睡呢？我妈从次卧探出头，指着阳台。家里小，你先去阳台挤一晚。又是阳台。上辈子在即将突破60的高温夜，他们就是这样把我反锁在阳台上，我差点没被活活烤熟。我盯着他们，外面50多度，你们想让我热死？他辩解说没那么严重，随即给我转了50块钱。要不你去住宾馆？50块连钟点房都不够。我没再争辩，我拿出早就准备好的行李箱，当着他们的面把家里囤的挂面、饼干和水装了进去。弟妹全程监视着，见我带走的都是这些，忍不住冷嘲热讽。穷鬼连这点吃的都计较。吃的，过几天这些吃的你可求都求不到了。我拉着行李箱头也不回地走了。他们以为我无家可归，殊不知我约好的车早已在楼下等候。车子一路疾驰，直接开向我租好的别墅。一进地下室，18度的冷气扑面而来，我才觉得自己活了过来。接下来气温将攀升到恐怖的68度，真正的末日就要来了。我终于摆脱了贪得无厌的家人。这晚我睡得格外香甜。第二天，高温末日霸道降临，地上别墅的温度计显示已经飙升到58度，这个温度已经让普通人无法在室外正常活动。和我重生前经历的一样，各个单位开始放高温假，学校也陆续停课。室外的酷热让别墅的中央空调系统不堪重负，制冷效果越来越差。幸好我早有准备，将别墅上层剩下的生活用品也搬进了地下室。地下室内物资齐全，可我妈那边食物都被我搬走。现在应该好戏开场了。我打开监控看到，我妈和我弟他们快中午才起床，大胖侄儿一醒就饿得哇哇大叫。我妈在厨房翻箱倒柜，却连1粒米都找不到。见没有吃的，我那好侄儿竟然对着亲奶奶闹翻了天。然而我爸、我弟、我弟妹3个人居然就那么冷漠地看着，没有一个人出声。偏偏唯一会心疼他的人，昨天已经被他亲手赶出了家门。看着他们饿得团团转，我津津有味地拆开了一盒新口味的冰激凌。这时电话响了，是我妈，她就急切地喊道：小叶，家里没吃的了，小宝饿得直哭，你快送点回来。我慢悠悠地挖了一大勺雪糕，告诉他公司忙回不去。他还不死心，我弟直接抢过电话：姐，你想热死我们，饿坏了小宝，你担待得起吗？我直接挂断，与其在这里求我，不如自己想办法解决。没想到指望不上我弟竟然把气撒在了自己儿子身上，骂他一身肥肉，饿一顿正好减肥。这时候我那个精明的弟妹开口了，她竟然对我妈说：妈，要不您出去买点吧。我妈看着窗外能烤熟人的烈日，满脸委屈，却还是咬着牙出了门。直到下午她才狼狈地回来，全身通红，好几处皮肤都脱了皮，这惨状和我上辈子一模一样。我本以为她受了这么大的罪，总该换来几句关心，可她冒着生命危险，只高价抢回来大半箱方便面。结果我爸不但没有半点心疼，反而指着她破口大骂，嫌她买的太少太贵。骂归骂，我弟他们却躺在沙发上吹着空调，一动不动，看着监控里的几个懒鬼。我笑了，现在不愿意出门，以后可就再没有机会了，因为我知道从今天晚上起，太阳就再也不会降落了。到了半夜10点，大家终于发现了不对，太阳竟然还明晃晃地挂在天上，大地灼烫，温度不降反升，直接飙到了68度。专家说这是地球磁场变化引起的反常极昼现象。新闻里不断爆出因为高温热死人的消息，医院的太平间都爆满了。有关部门发现了事情的严重性，不断呼吁大家务必做好防暑，千万不要出门。电视里反复播放着紧急通知，所有交通工具停运，连救护车都不敢上路。3天过去，情况还是没有好转，气温持续攀升，外面的世界像个巨大的烤炉，连钢筋水泥都开始变形。我妈买的那点方便面早就被他们吃完了，我那大胖侄子饿得哇哇大哭。我弟终于忍不住联系我，和我开了视频。刚一接通，我弟就挤出笑脸说想我了，让我快点回去。可他下一句话就暴露了目的，回来的时候顺便给我们带点吃的。让我回去是假，带饭是真。上辈子他们就是这样，吃空了我囤的粮食，就拿着刀子逼我出门找吃的，还特意叮嘱要去某商场买小宝爱吃的冰淇淋。结果我被活活热嘎在了街上。想到这，我拿起冰可乐，咕噜咕噜喝了一大口。视频里我弟舔着嘴唇，眼睛都直了。冰可乐，姐，
你既然还有冰可乐，回来时给我们也带一点。我看着手机上68度的高温警报，叹了口气。我也想回啊，可是公司偏偏派我出差了，几百公里远呢，交通都停了，我实在回不去。你们再坚持坚持。我一说回不去，监控里好戏立马开场。我爸指着我妈的鼻子骂，我弟也跟着附和。谁知道我那弟妹更绝，竟然直接递给我妈一把太阳伞，让她顺便买点卤味。我妈终于崩溃了，她哭着大喊：外面都68度了，你们这是逼我出去送死啊！听到这话，我心里又酸又胀。原来她也知道这种天气出门是会死的，可上辈子她偏偏就是这么亲手逼我的。她对我所有的好，所有的示弱，竟然都只是为了她的好儿子、好孙子。监控里，我妈抢过我弟弟的视频电话，对着我哭诉，求我想想办法，但我只是摇了摇头，拒绝了。一如她上辈子从没站在我这边，见我实在指望不上，我妈终究还是心疼她的儿子孙子，拿起伞走之前对着我冷冷地说道：我真是白生了你。我看着她气到变形的脸，挂断了视频。透过门禁的监控，我看到她拿着那把可笑的伞踏进了68度的高温里。我妈这次出门直到晚上都没回去，我爸急得团团转，嘴上念叨怎么还不回来，身体却很诚实，一步都没踏出过空调房。第二天我妈还是没回来。监控里，我爸开始在楼内张望，但很快就被外面传来的热浪逼退。其实我知道他永远都回不来了，在这种连钢筋都会软化的高温下，一把破伞根本护不住任何人。第3天，我爸终于绝望了，他这才意识到那个被他使唤了一辈子的女人真的没了。然而电视里却传来更坏的消息，新一波热浪来袭，温度即将突破70度，可丝毫不影响我在地下室的惬意生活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顿顿大鱼大肉，早上是肉汁四溢的大包子，中午是香喷喷的牛肉面，晚上吃个雪糕消消食。可监控里是一出好戏，我爸饿得双眼发花，只能靠喝自来水充饥，有气无力地躺在客厅，呼天抢地，却根本没人理他。他的好儿子一家3口早就把他扔在客厅，自己躲进了主卧，享受着更强劲的冷气。客厅里的老旧立式空调呼呼作响，却依然抵挡不住从门缝渗进来的热气。恐怖高温第7天，我爸已经整整5天没有吃东西了，外面的温度已经稳定在了72度。新闻里说这是人类有记录以来的最高温度，街道上的车辆都因为轮胎融化而抛锚，连消防车都不敢出动。这天早上，我爸饿得实在受不了，跌跌撞撞地推开主卧的门，但眼前的景象让他愣住了。我弟一家人居然正围在一起，偷偷地吃着泡面。这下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？原来家里不是没吃的，而是他们为了独吞食物，故意骗我妈出去。我爸气疯了，指着我弟大骂，说他们骗我妈出去，现在还要饿她。可谁都没想到，推搡之间倒下的竟然是我爸。我弟吓得浑身发抖，嘴里念叨着不是我，是他先动手的。他慌乱地想把人处理掉，然而我那好弟妹却一把拉住了他。他说出了让我头皮发麻的3个字：动起来。我默默把这些视频下载、打包、匿名发给了一个邮箱，然后我关掉了监控。那一刻，整个世界终于清静了。又过了10几天，那场炙烤一切的高温终于后继无力，开始缓慢消退。街道上到处是被烤焦的痕迹，融化的路面坑坑洼洼，废弃的车辆像被火烤过的铁皮玩具，散发着刺鼻的焦糊味。我是在高温结束后的第2天接到办街道的电话，他们说在大街上找到了我妈，但人已经没了。她被发现时，身体已经严重脱水，那把破伞早就烤得变形，散落在她身边。我问了地址，心里咯噔一下，那个地方竟然离我们家单元楼只有短短100米。原来只要我爸或者我弟愿意走出去那100米，他就还有救。可他们谁都没动。紧接着又通知我必须去一趟警局，因为我那个好弟弟和他媳妇儿被抓了。至于原因，一份匿名的举报视频。在警局，他们声泪俱下的求我这个唯一的亲人给他们出具一份谅解书。我弟的脸上只有泪水，弟妹则不停地哭诉着什么被逼无奈。我只是看着他们冷冷地拒绝了出具一份谅解书，并且我向法官提出了我唯一的要求：重判。最终的结果，一个无期，一个15年。至于我那个被宠上天的大侄子，他年纪太小，逃过一劫。高温期间的恐怖经历已经让这个曾经娇气的孩子变得沉默寡言，眼神里再也看不到以前的傲慢。所有人都劝我领养他，可凭什么？他是他们家的宝贝疙瘩，又不是我的。最终他被送去了福利院，没有了那份畸形的爱。谁知道呢？也许他将来还有机会做个好人。我做的最后一件事，就是把我名下那套房子用最快的速度卖了出去，然后换了一座城市，彻底告别了过去。那些吸血鬼一样的过去，终于从我的世界里彻底消失了，就像这场高温带走了无数生命一样，也带走了我过去所有的痛苦和束缚。